在本土阵容方面，相对于八一这支青年军也是更胜一筹，主要还是看今天八一队的拼抢怎么样。贾成还是抢在前场篮板，现在八一保护篮板，这个内线身高确实有点问题，漂亮，丁彦宇航，防的球员，现在只有刘航初相对还能稳定一点。好球，山东队转换进攻，八一队进攻打不开，然后被山东连续啊打比较快速的轮转进攻。小丁，好球，这个球还是脚下有点拌蒜啊，但是还是把球传了出去。这个球八一队啊，年轻球队太容易这种轻草率的传球，还是给内线。张庆鹏外线三分漂亮，今天山东队第一个三分，好了，快攻小丁。一旦山东把防守，小丁外线三分，还了一个好球。小丁接着往里突，好球，完全个人能力啊，这就是个人能力的体现，命中率下降。八一队的进攻确实是非常艰难，小丁直接杀进去造成犯规。很多人都在怀念当年的那个八一的黄金时代，确实啊，当年的国家队的半壁江山应该说都是出于八一队。像大家比较啊，张劲松，这一点是值得所有球队去学习的。从老八一开始，无论是什么时候，八一队的这种作风都山东队朱荣镇，我还是看到了这个大错位的机会，而山东队的补防协防并不及时。八一队一次战术上的成功，这个球漂亮，好球，不错，把球抢了下来。莫泰二四篮的节奏把握非常不错，可惜外线三分没中。小丁节奏拿捏非常好啊，看山东队的紧逼，把球断了，丁彦宇航暴扣，又是一个二加一。现在山东从上半场后半段有一阶段就是啊，突然变前场紧逼，打八一队一个措手不及。确实凯撒这个教练啊，战术还是很有特色啊，领先很多的情况下啊，还是给对方造成这种变化性的战术上的压力。小丁连续两个二加一，看小丁啊，这意思要单打了，拉开防守自己强攻，造成犯规。看看两分算不算啊，这个球犯规的时候起没起步，这个球应该算二加一。